对，其实操作起来还是挺简单的。所以说关机的时候必须要把刀先退回去。不要太快，一下子坏了的话就麻烦了。不会的，没，现在切出来尺寸也还挺好的。 毛边缘也没什么毛刺，这个没事，这个切下来，这个我也满意的。满意的啊，这个满意的，就是说设备，哎呀，一下子坏了，我们就麻烦了。